你绝对写过这样的比喻句：天上的云朵像棉花糖。这野生的棉花糖可太好吃了，红红的太阳像火球。乌龙，趁太阳这火球还没熄火，赶紧把咱们的特级五花肉烤了。妹妹的脸像红苹果。啊，苹果，我爱吃。松鼠的尾巴像一把伞。哇，看这只松鼠，太好了，以后下雨不用带伞了，带一只松鼠就行了。弟弟的脸像大花猫。弯弯的月亮像小船。乌龙，咱们划着小船去找三体人玩吧。大象的耳朵像扇子。平静的湖面像镜子。快看，这镜子居然是真的！燕子的尾巴像剪刀。